们现在到了新疆的那拉提了，这条是伊犁河还是什么河呀？哇，好漂亮啊！这河水都是从天山上流下来的雪水呀，可凉可凉。我想尝一口。不这个好吃，还行。都是马尿。没看着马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别吃了，说句话呀。嗨，我是风海狼。我们现在到那拉提了。今天在那拉提的218国道旁边找个营地住下了。说实话，昨天晚上我们在那个垭口给我们冻得够呛，真的。然后今天赶紧把这个被罩外边这个绒加上了啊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个今天我怕还冷。但是现在面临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这条国道边现在太热闹了。现在在车里边你们可能听不见车声，外边的大货车过来了，一个接一个，都没有闲的。你从这外边看，你这么看外边的灯，你看外边的灯，一个接一个来，都不闲着。你看，我把灯关了，看这大车一个接一个的过。现在是少的，刚才多的时候都是排成排。但有一个好处，知啥好处吗？不用害怕呀。哎，其实狼来的。其实广大网友想知道的是你，跟着我出来这趟在车里边住的啥感受？感觉在车里边住怎么样？挺好的。不憋屈吗？不憋屈。就这小空间呢。多宽敞，我关键我都能走了。每天我们就是辛苦点，白天呢走车就把前面的东西放到后边了，晚上睡觉把后边的东西都放到前面去。然后这也就是这么大空间，冰箱上在那边。哎，然后我们家哥哥还在这老地方。对，我们家一家3口都在一个车里睡的，谁也没落下。对，你们家哥哥睡觉还打呼噜呢，呼呼的比那要香。梨子好吃不？给我一口。别吃了，就剩俩了。那不要了，就这样吃能不胖？这媳妇是养得起，你说？你知道我来新疆为了啥吗？就为了吃来的。前天在库尔勒。烤羊肉串吃挺好，然后今天到那拉提那边实在，我现在停车太多太乱了，晚上睡觉不消停，我就找了这个营地，要不然应该找个县城，晚上去夜市然后再吃什么免费的呀，缸子肉啊，那个羊肉串啊，烤馕啊，烤包子啊，好吃的很。明天呢找个地方住，非得是吃点这个东西。对了，我想去特克斯之前那个女老板娘跟我说，没结婚的洋娃子肉，咱得尝那去。睡觉吧，今晚上关灯。明天见。洗啥结婚？你看外边乱乱哄哄。哎，一会儿就睡着了。朋友们，开始大货车。这边，那边。开始大货车，那边来多少？你再看看这边。再看看这边。密密麻麻的。在车里边你们可能听不见啥噪音，听不见啥噪音，但我们实际听着嗡嗡嗡嗡老响了。好了，明天早上在车里都是震动那种震动，我们这车都跟着晃了，局部震感强烈呗。那挺好。明天早上见。早上好，我家哥哥好像是冻着了，咳嗽了一晚上了。哥哥。坐下，坐下，坐。喝着。哥，去，上厕所去。刚刚我看新源县有那个宠物医院，一会儿到宠物医院给你看看去，什么情况？咳嗽一晚上了。这家咳嗽的。走吧，给你看病去。我拽上。走吧。他们要玩
你抱起来点，我这有点咳嗽。来，进来，哥哥。妈，这俩尿尿了呢，怪不得。哦，都治病了。他有点咳嗽。啊，先称一下体重，我看看他。啊，好，来过来，哥哥。我这没啥事吧？啊，没事，就像我跟你说，控制体重。来，过来。第二点就是，如果是频繁了，就吃一些肉好，坐下。弄，过来。实在好，坐下。就彻底下不来了，再考虑手术。21.8。那么快。比我怎么着？坐下，别动。哎，好。这宝真乖。我感觉它有点热。等一下。啊，车耳孔。一样的。 38，正常的38.7，狗的体温是正常啊，但是感觉出去咳嗽，昨天晚上咳嗽一晚上。今儿写完还有点发咳嗽，频率很高吗？啊，昨晚上高。他不是就是咳嗽一会儿完事儿不咳嗽，那有可能是卡啥东西，但是他咳嗽昨天咳嗽一晚上。咳。啊，对。那就咳嗽，一般就最近不是天也凉了，有可能是上呼吸道感染了。 狗是可能会着凉上，所以影响这个问题。可能是我们是从那个科了过来，那边有一个垭口嘛，我们在那儿休息一晚上，那块儿有点冷。但是晚上让它在车里边住的也是，没在外边睡过。没事，这个小问题啊，它这轻壮年吃点药就行了。啊，那打针呢？打针的话，您是旅游还是在这边住着的？旅游的。对呀，因为这种呼吸道的问题啊，跟胃肠道不一样。呼吸道至少7到10天啊，你才觉得哎明显好转了。所以让您留在这儿7到10天给他打针，这个不太现实啊。吃药其实是可以的。因为2件事，如果吃药的话，2件事很重要。第一件，看他的精神状态。精神状态如果很好，就别担心，吃喝都好，精神状态好。精神状态还行，还挺好的，鼻子也是湿湿的。然后第2点就是体温，就是如果可以的话，车里有个温度计，把体温勤测着点，只要不发烧就不会有都行，或者是夹在大腿缝里，比如说测出来38度，加上0.5就是它的体温，就是常温。它正常温度是多少？39度以下都是正常的。如果说它，比如说跟着你们出去跑啊跑，像那种特别激动运动之后，那个时候比较凉。安静的时候39度以下都正常。就在睡觉的时候，然后凉就行，是吧？对。给我们2个吓一裤兜屁，寻思他怎么着了呢？结果人家大夫说没事儿，吃点药就好了。可能是那天晚上在垭口住的时候，他可能有点凉，他多少有点偶感风寒。吃点药就好，你没事就行。你这没那啥。快来！好了，慢点。花了300多给买了药，然后又给买了零食，还有一块鳕鱼皮。那铁链拿着呢，一会儿把药给他喂上。太不是玩了。别拽，越拽越啥吗？还要再拽，你蹬他这。对，对。你本来就咳嗽，你蹬就开咳嗽了。大夫说没什么事儿，他说这么咳嗽，这种青壮年没什么事，一会儿把药去手给他喂了他。到车边喂吧，放这。好哥。哎呀，我们家哥哥喂药还是省事的，打针喂药都省事。然后这是喷剂，糖浆。好吃吗？好吃啊。这吃够是吧？妈呀，啥味儿啊？不反抗，它是甜的。行了，这就这么拿着吧，这个扔了得了。现在好多了，就是昨天晚上咳的厉害。这糖浆是止咳的，然后那个药是治病的，吃1个星期的药，现在吃吧。刚才给喂俩冻干，吃的喷香。你这是馋病啊！